中国土地延绵数万里，人口超过十亿，但是在偏远的地区里面生活着无数的白内障眼疾病人，他们贫苦无助，生活在黑暗而孤独的世界。他们最大的希望就是能够得到适当而完善的治疗，令他们终有一日能够重见光明。承蒙香港善长何英杰先生慷慨捐赠，加上一班热诚的义务工作者，由亚洲防盲基金会及香港盲人辅导会策划，全世界第一部流动眼科手术车复明一号。复明一号装有四支油压稳定支撑脚架，确保停车时车身完全稳定。此外，手术车更有一部尾拖式发电机及一台附于车身的发电机。这台发电机于停车进行手术时可以调校脱离车身，以免发电机运行时产生的震荡影响眼科手术的进行。拖尾发电机更确保手术进行时所需电力供应。车尾更安装监察闭路电视，等司机清楚知道车尾拖拉发电机的情况。驾驶舱后面是术前术后检查室，装有完善的眼科检查仪器。拥有精密眼科手术显微镜的手术室，令眼科医生能够更精细地进行摘除白内障手术。手术室内的消毒程序符合世界先进水平。为确保在偏僻恶劣的环境下操作，车上设有自来水箱，以及洗手间供医护人员使用，更安装有独立的冷暖气空气调节系统。车尾设有术后休息室，俾病人在手术后休息及观察。此外，更设有自动升降台，方便运送病人上落手术车。复明一号将会驶往广东省花都市、从化、连南、连州以及陕西省，为当地人民服务。这部流动眼科手术车的交接仪式已经在1995年12月27日下午于中环爱丁堡广场举行。当日出席的主礼嘉宾包括亚洲防盲基金会及香港盲人辅导会主席岳士礼先生。中国残联副理事长郭建模先生，广州市残联理事长黄新宪先生，手术车捐赠人何英杰先生代表姜培西医生，亚洲防盲基金会及香港盲人辅导会总干事陈梁月明女士，放下佢哋香港繁忙嘅工作同埋事业。何先生系本港著名嘅大慈善家，佢做善事咧系不遗余力嘅。陕西省人民政府副秘书长蔡少发先生接受手术车车匙及致辞。我又从姜培谦医生手里接过手术车钥匙，激动和感谢的心情难以言表。会上除了有精致的纪念品送给何英杰先生之外，更向曾经出力的人士致送纪念品。首先，请社会福利署助理署长、市啊省计划设施工部副部长梁静。经过简单而隆重的交接仪式和剪彩仪式之后，复明一号就正式投入服务，承担起为国内居住于偏远贫困地方的白内障病人进行复明手术的任务。众主礼嘉宾在工作人员陪同下一起参观手术车先进的设备以及仪器。
当参观完毕，福明一号就正式起行，向第一个目的地广东省花都市进发。福明一号经过黄江口岸进入深圳，跟住经公路由深圳市起程前往花都市。花都市人民医院为福明一号的到来举行了隆重的欢迎仪式，期间各主礼嘉宾分别致辞，表达他们对福明一号的期望，希望更加多国内病人能够受惠，眼疾得以痊愈，重见光明。简单而隆重的剪彩仪式之后，福明一号马上执行他的工作，来自香港的医生为经过甄选的病人进行检查。今次福明一号在国内进行的白内障复明手术，香港方面有四位眼科医生分阶段随车协助手术进行，国内亦派出有关眼科医生及专家互相合作交流彼此间的知识和经验，造福当地白内障病人。被甄选的病人怀着兴奋的心情等待手术的进行，他们每个人都怀有不同的期望。看到嘢之後，俘虜飯自己食啦，咁嘅唔使人嚟照顧我啦。我做完手術咧，自己可以行，唔使人扶手啦。我多嘢，我希望又睇下啲孫，又深圳又去新華廟啊，去廣州廟啊，又去探下女又咁啦。所有親人都即係張相見到，咁就好開心啦。医生开始为病人进行检查，国内的医生从旁协助，为两地的眼科医术进行交流。通过手术车的先进仪器，加上医生精湛而细心的手术，使到手术进行期间非常顺利，每一个病人都得到妥善的医疗与照顾。每一个手术都好成功。康复之后，在未来的日子，病人能够再次感受到光与影，那种看到东西的喜悦，肯定是不墨所难以形容。非常高兴能够帮到那些病人复明。另外呢，这架车到做呢就它有輕微的震盪，但這輕微的震盪都影響不到我們做手術，而且我們又有國內的醫生、護士幫手，一切都合作得很愉快，非常順利。這一次的行動，我們作為中國醫生很感謝，也很感動。盲人以及病人聽到手術車會到來之後，反應很強烈，所以爭先恐後報名參加這個手術。福明一号接住由花都去从化为病人服务。离开从化之后，福明一号马不停蹄地去到连南，再到连州，为当地病人进行白内障复明手术。福明一号来到了连州市人民医院，随即为当地病人检查。每一个病人都怀着热切的心情等待手术的进行，因为早一日进行手术，他们就能够早一日重见光明。病人终于能够踏进手术车，等医生为他们进行手术，摘除白内障之后植入人工晶体，使每一个病人都重新拥有健康而明亮的眼睛。病人拆除纱布之后，重新看到嘢嗰一刻，心情是极度兴奋的。呢度眼睇唔见啊，吓，嗯，而家呢度睇见啦嘛，呢度手指有冇睇见啊？三个都睇见啦，哦，咁啊，好，几好啦，吓。查啦，好清楚，好清楚，三个，系啊，佢而家都未吸收晒啫，吸咗一半啦，已经睇到手。
好快，好開心啊！見到嘢。有關人員在廣東省進行了一個月的手術之後，來到清遠市舉行了一個成果匯報會。如果多張手術牀會唔會好啲咧？咁所以我哋要翻去或者會考慮一下。有隻小妹，出廣東很要錢。木棉一號今次去到啲山區，同佢哋即係做咗啲白內障，佢哋即係達到咗扶貧嘅目的啦。應該一早就已經需要做手術噶啦。咁個問題可能係因為資源嘅不足啦。會上，各人發表了對復明一號這次行動以及為未來計劃提供了很多寶貴的意見。最後，大會更向香港盲人輔導會副主席羅德賢女士致送紀念品。復明一號的任務還未完成，離開廣東省之後，即兼程前往陝西省的西安。手術車到達西安後，受到陝西省省長程安東先生、各級首長幹部和當地人士熱烈歡迎，並對手術車的到嚟表達出萬分熱烈的期待。手術車開往陝西省富平縣劉曲鎮醫院的途中，小朋友夾道起舞歡迎，可見當地人民對手術車是何等重視。街上站滿人群，他們不單歡迎復明一號的到來，更期望這部手術車在未來能為他們的健康作出貢獻。醫院內更張貼了病人的答謝信，信內每一個字都代表著病人內心的衷心感謝。居住在貧瘠山區的病人本來對於重建光明並沒有抱有太大的希望，但是復明一號的到來為他們燃點了希望。他們知道這個是他們重建光明的機會，在家人的搀扶之下，他們步上手術車，準備迎接新生活的來臨。終於，他們再次感受到光明與喜悅，而他們的親人亦可以同他們一同分享這份興奮與快樂的心情。這幾個？五個字符。你看出來，你看。這是生日之後。允許我笑。居住在山區的退休老教師馬燕文先生在接受了手術之後，終於重新看到東西了。他非常感謝復明一號的醫生為他施手術，更感謝復明一號的捐贈人何英傑先生。在恢復視力之後，馬老先生親筆提字送給何老先生，以表示對他的謝意。谢谢。今次復明手術隊達到了宣傳的目的，而更多的病人亦都知道自己以後還有復明的希望，還可以更加好地面對以後的生活。而我最希望的一件事就是說，這個整個計劃現在只是起一個帶頭的作用，而能夠吸引到更多的社會的資源能夠支持這個計劃，使佢能夠延續落去嘅。我係最希望能夠咧喺社會上高，即係能夠出得錢嘅人士咧，能夠捐助多啲嘅經費，使呢個計劃能夠繼續落去。
咁喺呢度咧，好希望透過呢個機會就係呼籲一下咧其他人士咧，因為正所謂施比受更為有福。如果能夠自己喺一個位置嗰度去幫人哋咧，本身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㗎啦。咁我覺得有錢嘅可以出錢，有力嘅可以出力嚇。咁希望咧大家齊心協力，可以幫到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咧，就係過一個更加好嘅生活。咁啊，希望香港嘅眼科醫生啊，或者唔係眼科醫生嘅，或者任何人士嘅，對呢個計劃覺得係有意義嘅，就俾我哋有金錢上嘅，或者係精神上嘅支持啊，等到呢個計劃咧一路繼續延落去，咁啊生存到全國去。每個人都希望能夠睇到色彩繽紛嘅世界，但係眼疾往往令佢哋失去咗呢個權益。亞洲防盲基金會以及香港盲人輔導會在何英傑先生捐助下建造了復明一號這架手術車，再加上香港眼科醫生不辭勞苦的義務工作，令國內貧窮偏遠地區的人民得到重建光明的機會。希望這個計劃能夠延續下去，令更多眼疾病人分享光明的喜悅。